周总，你好了没啊？起来、哦。怎么了？你帮我看看这扣子太紧了，怎么扣都扣不上去，烦死了。哈哈哈笑什么？你这么大个人了，你连扣子都不会系啊？你帮我系。我。 好吧，你这扣子都系错位了。哇！你干什么？周总，说我警告你啊！性骚扰是违法的。不是，我只是没想到你气血双虚，胸肌腹肌还能如此发达。那是自然，我周志飞哪样不是出类拔萃？那我再看看，我看看，我看看。你别乱来！ 我我没乱来，我就是很难遇到这么适合练武的材料。哎，周总，要不你跟我习武吧？认真的，我可以教你我们试下二十四式拳，可以增强体魄，有益身心的，怎么样？我不需要，你离我远一点。离你远点还怎么把你系扣子？先系完扣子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怎么不用了？不是你让我？哎，我，哎，我周总，我我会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我学会了，我知道。你想光着身子去吃饭？啊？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 呃，我就是来通知一声，可以吃饭了。我自己喝。哦，十加二十四十圈，你好好考虑一下。 周总，快点多适合你啊！这么丑，哪里丑啊？是华我严重怀疑你的审美。我审美怎么了？你生活中就应该多穿这种素的，少穿你那些花里胡哨。嗯，村长、哎，周总啊，苏小姐，来来来,来，跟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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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位一啊，一位。 还礼。周总啊，根据咱们村的传统啊，客人来了洗尘更衣以后，得还个礼，就是表演个节目。实在不行的话，那您就说两句也行。行，那我先来吧。好，来来来来，快点坐。好，来来来来来来，来来来来，周总来坐坐来，走这就表演啊。 你也得参与嘛，是不是？来来来，参与参与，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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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教你，我教你，来，跟我学。